带您关心廉政署侦办宜兰罗东的湿地重划案，怀疑当中其中有弊端。上午兵分三十多路，就以违反贪污治罪条例搜索了罗东镇长跟县府的地震处长，甚至案情不断的往上蔓延延烧，就连县长林姿妙也被列为被告。而这也是第一次有县市首长层级人直接被廉政署人员带走侦办。廉政署搜索完毕，将贪污案当事人通通载回台北问完笔录，还得再跑一趟宜兰移送地检署。爆发弊案的单位就是宜兰县政府，检廉侦办罗东镇土地开发案，搜索三十多个地点。原本县府上午九点半安排县长出席一场签约仪式，临时改副县长代打。请启动。林姿妙县长上个月才庆祝就职三周年，去年地方首长评比他施政成绩大幅进步，获得4.5颗星，却卷入贪渎案。廉政署一早前往县长官邸，将他带到办公室厘清案情。宜兰县地政处长杨崇明、罗东镇长吴秋林以及林姿妙一位高龄80多岁的亲戚都被带走。县政府对此回应，会全力提供资料配合侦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